减到底有什么不能吃？今天就带大家看一看，减什么都能吃，只要会看成分表，控制住热量，你就是古希腊掌管体重的神。欢迎来到挑战年后碳循环，45天掉20个，今天是第28天，低碳日。粉丝想吃什么我就吃什么，今天依然是粉丝投稿的一天，快点来认领，看看是谁点的。黑芝麻局来了，好多宝贝投稿说想要吃黑芝麻了，不是我到现在才安排，而是这件事情真的很难办。黑芝麻的脂肪含量高，只能放在无碳日，但是黑芝麻也有碳水，无碳日也不能吃，所以只能放在低碳日。低碳日对碳水跟脂肪的包容性比较强，不过还是要动点脑筋的。这是一碗脱过脂的黑芝麻糊，热量只有76大卡，脂肪含量只有2.2克。像这种黑芝麻我们在自律期就是可以吃的。外售不厌食的黑芝麻减水110克，热量是288大卡，它的脂肪含量一个是8克，所以在高碳日的时候是不能吃的，只能放在低碳日的时候吃。所以只要学会看成分表，什么都能吃，没有什么是不能吃的。来第一口，粉丝先吃。哇，今天早上我这屋里全是黑芝麻的香气。浓郁的黑芝麻里面还有大颗的红豆。这一碗黑芝麻糊，高碳日、低碳日、无碳日都能吃，因为它的热量、脂肪含量跟豆浆几乎一模一样。单走一个6。是那种特别湿润的黑芝麻，黑芝麻脑袋一定会一整个疯狂爱住。这是跟那个抹茶是一家的，他们家用料真的很实在，超级有韧劲，越嚼越香。最近冰箱全都被面包塞满了，好想看看没有面包的冰箱里都装的什么。喜欢黑芝麻的人群，这个真的是福音。低热量、低脂肪的黑芝麻确实难得。午餐是还上一次小宝的番茄炒鸡蛋，这个番茄炒鸡蛋是277大卡，其中是1个番茄、3个鸡蛋，少许油。点豆腐的粉丝又来宠你了，100克的红烧豆腐是109大卡，一个糙米饭团142大卡。上一次低碳日的时候就说中午吃番茄炒鸡蛋，但是由于早上吃了30个馄饨，顶的中午根本就不饿，所以就没吃成。番茄炒鸡蛋真的太适合减脂期的我们了，但是只能自己做，不能在外面买。外面的番茄炒鸡蛋全是油。说得对。糙米饭的热量要比白米饭还要高一点。优点就是升糖慢，饱腹感强。我是因为今天食堂白米没有了才吃的袋装的饭团，这种临时代餐还是很方便的。晚餐我又来教你们做减脂餐了。这个无碳水的汉堡超大一个，300克，热量只有187大卡。最外面是100克的生菜，中间放了100克的番茄，里面又放了100克的鸡胸肉。这个鸡胸肉你换成鱼肉、换成虾、换成去皮鸡腿都是可以的，等量去换。如果换牛肉的话，就只能换50克。超大一个都不知道怎么下口了，真下口。这么大一个，3个种类吃起来是很有满足感的。做也很好做，先把它们铺开，然后对折，然后再对折，然后一打开就成了。Easy target。虽然有点麻烦，还不如剁吧吃掉，但这种麻烦也是自律期给自己的仪式感。粉丝要宝点餐的黑芝麻、番茄炒鸡蛋，还有大菜包，都一一给大家兑现了。是谁点的菜单？快到评论区来认领。超级满足，什么都能吃的一个低碳日到就结束了。今天的总收入呢，在这个地方，让我们一起期待明天的体重吧。Tomorrow。